成功，我来吧，你去。好。这次南下兵败，说明吴大官人开辟平原苏区的决定完全是错误的。哎呀，非要往敌人往里钻，这不是蠢吗？这一大队人呢，咋一个都不见？突围的时候打散了。练武叔和池涛带着一大队返回了衡阳，老纪和显红也过去了。他们都好着呢吧？显红负伤了，现在咋样还不清楚。啥？我已经派人去联系了，很快就会有消息的。我想去衡阳，我宁愿给一大队当马夫。京北，我理解你的心情，但老纪与你的误解很深，一大队那边你最好先回避，再等等吧。同志们，今天我们召开这次全体队员大会，就是要决定我们下一步的行动方向。无需讳言，我们大家心里都很清楚，南下失利后，我们游击队的士气受到了严重的打击。我们当中有衡阳的一大队同志，也有红标游击队的同志。眼下，我们是困守衡阳，消极避敌呢，还是振作勇气再一次南下？这在我们领导层中间也产生了严重的分歧。不是我危言耸听啊！现在是危机时刻，我们游击队正处在生死存亡的十字路口上，何去何从？大家都来说说吧。有分歧不要怕，有分歧就有斗争嘛。凡是正确的主张，从来都是在斗争中产生出来的。只要我们能够发扬勇敢的斗争精神，我们游击队一定会走向正确的道路。谁先说？我说。我坚决支持季应天同志的主张，我们绝不能困守在衡阳，与反动派在这里绕圈圈。游击队必须再次南下，拉到平原地区，采取昼伏夜出的战术，与敌人周旋。我同意，游击队必须再次南下。敬时同志，平原地区离敌人的统治中心太近，势必会四面受敌，无法回避。你所谓的昼伏夜出，只能说是纸上谈兵。这次南下失败，事实说明了这条路是行不通的。我们应该在反动派最薄弱的地方，依靠烧林大山建立起红色根据地。这也是钟然同志一直提倡的战斗策略。我认为，游击队应该在衡阳一带继续斗争。我赞成池涛同志的意见，游击队必须留在衡阳。柯文元，既然一大队的同志顽固地反对南下，我建议游击队索性分家。同志们，革命用不着强迫谁，谁愿意南下关中，就请站到我这边来。不愿意南下的，把好枪好马都交出来！
使，你的行为是在瓦解游击队。你要真敢把队伍带走，老子打死你！秦显红同志，你是游击支队的支委，兼1大队队委会的委员。今天这种情况，你为什么一言不发？我知道你对杨敬石同志有看法，但今天这件事情，表面上看是杨敬石同志行为过激，但根子却在叶赤涛。在叶赤涛等人反对游击队南下。1大队受刘仲然的影响，存在着一种危险的倾向。以叶赤涛为代表，有一群思想右倾的干部啊，一贯坚持山沟主义、逃跑主义，根子极深，危害极大。庸人自扰，我反对。秦显红，游击队眼下正处于严重的危机中，随时都有垮掉的可能。在这种时候，你的斗争精神都哪儿去了？你看看，你还像是一个共产党员吗？不说了，我会。哎，小红，啊。特派员，你找我啊？宁老。宁老，你去苦水镇白老三的交通站走一趟。我这有一封信，请交通站尽快交给吴峰同志。哦。记住，一定要转交给他本人。你再告诉白老三，这件事情一定不能让柳建梅知道，懂吗？懂了，我懂。你坐。哎，柳芳，来，你过来。哎呀，这封信写的太好了，你看啊，这个叶赤涛，这个秦念武，还有这些个曹元、李进、张印山，哎，这咋除了他季应天，这些个人不是反革命的嫌疑，就是右倾分子了呢？就连秦念武、秦铁匠，都成了反革命的保护神了。嘿，来，你看看。哎呀，这个共产党是咋了？尤其是这个叶赤涛，
季应天怀疑他是潜伏在游击队当中反革命的最大祸首，还怀疑是我李廷云的人。哎，这可就差一点点证据了啊！嘿嘿，哎呀，这就叫做不战自乱呐。吕作，游击队现在正在内讧，好事儿啊！这可是天赐的良机。这个叶赤涛是个啥人？哦，他是一大队的队委书记，好人。老弟啊，你这个人厚朴啊，仁义。再给我说说他。这咋说？叶书记一向爱兵如子，会打仗，会讲话，并且讲话讲的谁都听得明白。哦，关中突围的时候，他还救过我一条命。李旅长，他是我拧郎的恩公。哦，哎，那你跑过来干啥？你跟着你恩公干就完了吗？我要再不离开游击队啊，有人要背后打我黑枪呢。哎，这为啥？李旅长知道霍三枪吧？霍三枪，他咋？他是3中队的副队长，与李涛新搭伙。南下的时候，季应天让我盯着他们俩，我以为光荣得很嘛。结果霍三枪被枪毙了，李涛新也被凉凉地赶出了游击队。为这，我成了特派员的心腹，但在弟兄们眼里，我就是个出卖了大哥的小人。虽然3中队现在被遣散了，但是留下来的兄弟肯定要报复我呢。哎，你有特派员给你撑腰了吗？你怕啥呀？娘哎，我怕的就是特派员。这有啥？他这个人太狠了，瞅谁都不像好人。说实话，有人要背后打我黑枪，我心里头倒不颤。但是要是有人在季应天那儿把我诬告一把，没话说，季应天肯定是要杀我脑袋的。不瞒吕作，这些天季应天只要瞅我一眼，我真是吓得屁都凉了。这就是伴君如伴虎啊！哦，我这次投奔过来，主要就是为了躲避他。哦，那你既然过来了，想咋？我都想好了，到秦兵退给洪八爷当差。哎，那洪八爷也是个狠人。吕作，与季应天一比，洪八爷厚道多了。再说，洪八爷以前也当过共产党，长得又像我舅，我宁愿给他当个爬虫。就这。刘红，这是宁郎给你描述的？是啊，咋？哎呀，这个叶赤涛照宁郎说的那个情况，这应该是个儒将。可是这个话，他儒将吗？宁郎不会骗你吧？吕作，这人不可貌相。比如说您不也是儒将吗？有道理。叶赤涛，反革命阴谋分子。李廷云潜伏的奸细，季应天可就差证据了。好，我们就帮帮他季应天，使一个小小的反间计。我保证曹孟德冤杀蔡瑁，叶赤涛必死无疑，用不了多久。游击队内部必然乱套。反间计，曹孟德冤杀蔡瑁。对，就差蒋干传书了。
去，把那个新郎官给我喊来。一刀划划，对，他成了他。他一看就像个呆娃，说假话，让人不起疑。他这种人，游击队给点厉害，他恐怕全招了。你放心，不会。新娘子在这儿转着呢，他敢吗？他必须得咬紧牙关。喊给。走，快点儿，兄弟，我是李听云的侍卫副官，一刀划划，是主动来寻找你们的，我要面见你们的特派员长官。咋？你是向我们游击队来投降的？哎不，我给游击队啊有一笔买卖要做。啥？做买卖？说吧，你要跟游击队做什么买卖啊？情报。情报？对。啥情报？长官，我这个情报你要拿钱买呢，200块大洋，咋样？啥？200块大洋？买卖嘛，咋？我这可是非常重要的情报。兄弟，我们共产党游击队是劳苦大众的队伍，我们没有钱。不过这情报嘛，恐怕你要狮子大开口，无偿的给我吐出来。是咋？长官是在威胁我吗？哎，我这个人可厉害的很啊，划上一刀都不知道疼的。200块大洋，你必须给我拿出来。我不骗你，我们游击队的确是没有钱。这样，长官，把你的马给我也行。这样吧，我给你5个数。1、2、3、4。哎，长官，我说。不出所料，果然不出所料。一刀划划就是为钱而来的。以我的经验，这种人的情报应该是真的，不然他不敢向我要200块大洋。哼，对于他来说，这就是笔大买卖啊。他是李听云的副官，他的话不足为凭。什么？这很有可能是敌人的反间计，是李听云在给赤涛栽赃。栽赃？好，那我问你，这李庭云为什么偏偏给叶赤涛栽赃呢？啊？难道李庭云知道我已经开始怀疑他，故意添把火吗？秦显红同志，叶赤涛的事情除了你，我没有跟任何人说过。那么李庭云怎么会知道呢？啊？你这怎么解释？那个一刀划划呢？我要审问他。我已经审问过了，证据确凿。他人呢？我让警卫班给放了。
放了。我没给他钱，他盗了我的马就跑了。所以说，这就是个卖情报的吗？啊，他纯粹就是为了钱。所以说，他的情报肯定是真的。哎呀，跑就跑了，这个人以后还可以利用吗？事已至此，叶赤涛这个隐患必须尽快铲除。建红同志，现在游击队内部依然是危机四伏啊！为了避免发生更大的混乱，我决定叶赤涛立即处死。事关重大，这个任务就由你单独完成。以前在西安，你有执行秘密任务的经验，我相信你没问题。今天晚上，我会让叶赤涛主动找你去研究工作，到那个时候，你把他约到一个僻静的地方，找机会干掉他。秦显红同志，我必须郑重地提醒你，以你最近的表现，说明你的革命意志出现了问题。这是组织上对你的考验。说白了，也是我给你的一次机会。你要懂得珍惜啊！老季，你疯了！秦显红同志，我给你的任务，就是给你的命令，懂吗？叶书记，能向你提个问题吗？你说。作为一个党员，不执行组织的决定，是个什么性质的问题？组织原则你完全清楚，你不用问我。那么，如果这个决定完全是荒唐的，换了你会执行吗？当然。只要是组织决定。可是你反对游击队南下，这怎么解释？我是队委会书记，这是我的职责。那要是今天最终还是决定南下呢？我也会执行的。就算他的决定是错误的，你也会照样执行。我作为党员，不能与组织对抗，这是对党性的亵渎。好吧，如果上级命令你去杀一个人，而这个人是你尊敬的同志，告诉我，你会杀了他吗？
谢红啊，我明白你的意思。你明白？没错，你的眼睛已经告诉我了。我的眼睛，你的眼睛不会骗人，包括老季的眼睛。老季，他让我过来找你，我们聊了几句。这么说，你都想到了？是的。可你还是来了。你知道，我别无选择。你冤吗？冤。那你为什么不申辩？因为我不能喊冤。不能喊冤？为什么？你希望游击队骤然大乱，相互残杀吗？你心里头应该明白，只要我喊上一声，必然是这样的结果。是的，你说的没错。最好替我把这把枪交还给苏震。这里面有3颗子弹，打死我1颗就够了。开枪吧，金涛哥，君北跟我说过，你其实是个不会转弯的人。我领教了。走。姐，是谁打的枪？刚发生了什么事儿？是我打的枪，没事，你们回。哎，姐，你为啥打枪呀？我给特派员报个信儿，让他安心睡觉，懂了没有？回。我知道你过来了，你从钟然那边过来的吧？叶赤涛失踪的事情我已经知道了。昨天晚上是你打枪吧？是我。但是叶赤涛失踪的事儿，
与我无关。我懂，你必须跟季应天一样，否认自己跟叶赤涛的失踪有关。你们是怕游击队大乱，怕廖京北造反，对着没？你要真敢在游击队制造灾难，第一个朝我开枪的一定是你秦显红。我知道。秦显红，昨天夜里，叶赤涛这个冤鬼，就这么乖乖的让你毙了？告诉我，你是从背后开的枪吗？廖京北，我现在在你眼里，是不是就是个既残忍又令人厌恶的母夜叉？没关系，你说吧，你接着说，你个老点的说呀！你打我骂我，你来呀！死者，咱俩告个别吧。你要离开这儿了？不，咱和过去告个别。你和我，咱曾经有过的，曾经想过的，到此结束。秦显红，今后绝不会再有了。你闭嘴！这把枪我还给你，你今后一定用得着。要是今天让你杀我，记住，别让我看见你，你会很难看的。你最好从背后开枪，懂吗？你给我闭嘴！秦显红同志不能与组织对抗，这是对党性的亵渎。开枪吧！要是今天让你杀我，记住，你最好从背后开枪。秦显红，姐。拿着，你先回。你告诉姐，你刚才那是咋了？姨父跟我说，
京北来找过你，他说啥了？京涛的事儿，小林跟我说了。京北咋说的？他让我杀了他，从背后开枪，伤了你了？姐知道你委屈，那姐也得说你两句。你毕竟是个共产党，这共产党到底是个啥？你这个共产党弄懂了没有？要我说啊，这共产党就是一个字儿：忍。你们为穷人打天下，凭啥？吃得天大的苦，才能打得天下。你要是想干，而且非得干到底，那你就得一个字儿：忍。哪有一辈子的事情不忍着点儿的？事儿再大，忍忍不就过了，对吧？姐，我听你的，我忍着。那姐回了。老季，廖京北正在到处调查叶池涛失踪的底细。毫无疑问，他一定会在游击队内部制造严重的混乱。以廖京北的性情，这是必然的。如果他利用叶池涛的事情，在游击队制造内讧的话，这支队伍就危险了。京师同志，眼下是非常时期，盯住他。只要他胆敢破坏革命，明白吗？明白。我不会让他得逞的。救援到。杜委员，你去趟苦水镇，宁郎到现在没有回来，估计是出了意外。啊，这封信你交给白老滩交通站，让他们立刻交给吴峰同志。金明哥，就是这一条。金明哥，叶书记失踪前，李廷玉那边曾经过来一个人，此人要面见特派员，说是要做笔买卖。从李廷云那过来的人？他是李廷云的副官，叫一刀华华。一刀华华？咋？你认识他？我认识啊。他啥时候来的？就是叶书记失踪的同一天。我觉得他肯定跟这件事有关系。你给我细说说。要我说，杨京师刚刚报告，廖京北跑了。哦，他一定是携械投敌，你赶紧派人去追，把他给抓回来。这次没啥可说的了。哎，老季啊，廖京北不是投敌，他去独立旅那边有公干，我派他去的。啥？你派他去独立旅公干？对。啥公干？盗马呀！你被盗走的那匹马，我让他再盗回来。哎呀，廖京北不会回来了。你这为啥呀？念五叔啊，你是糊涂了吗？啊，那个廖京北和叶知道是一奶同胞的亲兄弟，他们是一种人呐。你这是放走了一个反革命啊！你，老季，你说廖京北是反革命，哎，你有啥凭证啊？会有的。眼下是莫须有，对吧？秦彦武同志，你身上的江湖气实在是太重，一字当先，一叶障目。
反革命都把你给包围了，你也认不出一个，你还蒙头睡大觉呢。哦，反革命都把我包围了，咋？你一大队成分如此复杂，没有反革命岂不怪哉？这还是莫须有。哦，就这。莫须有啊。好，我问你，游击队南下为什么无法执行？反对最凶的都是哪些人啊？张隐山，李进，还有那个周运初，无一例外都是你们一大队掌兵的干部。这难道是莫须有吗？啊，逃跑主义、绿林主义，一个个都想占山为王。这些流寇思想是不是的确存在？让这些人掌管队伍，我游击队如临深渊，危险了。我敢肯定，用不了多久，这些人就会拉着队伍，扯着白旗，就跟廖经北一样，携械投敌。这难道不是些反革命吗？特派员同志，你这是神经过敏，真的。陈彦武，千里地，那个雷上有万里的山，嘿呦。千里的雷声。